开箱测评，实践出实质。今天测评的是赛罗手镯，这里靠近。外观来说还非常可以，后面是装2节7号电池，呼啦。我摄像头跟着你动。缺少一个卡扣。这里是卡扣，装到这儿。Authorized。现在我们来卡一下子，行，然后了，越来越。赛罗手镯，黑漆。看，近距离，再给你们表演一遍。这是回收，拉，听听音效怎么样？前面警报挺好，后面是什么？我的天哪，这个音效真的是太难听了啊！比狗叫好啊，比狗叫好啊！价格是28块钱，买不买你们自己决定。关注我。